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 Fanatical 的音频资源捆绑包，终极内容创作者音效超级捆绑包。这个捆绑包一共包含了80个音乐和音效包，最高一档就是80个资源，最高折扣 99.8% off， 平均一刀可以购买4个资源，所有资源都是100%的免版税，可以放心用在游戏、视频、播客、抖音和油管等创作中。第一档有5个资源包，里面有 Podcast 专用音乐，还有专门为短视频设计的3秒开场音乐以及氛围和搞笑音效，适合刚开始做内容的创作者。第二档15个资源包新增了更多实用音效，比如声音设计、基础音效以及新闻与潮流背景音乐。如果你想做播客、vlog 或者纪录片风格的内容，这一档就比较合适。第三档30个资源包，你会获得更多互动和创意类音效，比如掌声与嘘声音效，以及一大批不同风格的音乐合集，不管是搞笑、浪漫、紧张还是感动，都能找到合适的声音。第四档80个资源包不仅包含前面所有资源，还额外送你100点 Audio Hero 商店代金券，里面有 YouTube 专用音乐与音效，游戏开发专用音效、Star Wars 风格音效，以及各种热门社交媒体音乐合集。无论你是游戏开发者还是视频自媒体创作者，都可以找到适合自己项目的资源。如果你的内容创作项目需要音乐与音效，可以去看看这个资源包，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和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